Question number six. Solve the simultaneous linear equations. Again, solve means I need to find out the variable 等于多少. What is the variable here? Look at these two linear equations. The first one, I have m and n. And the second one, I have m and n. So my objective, 我最终的目的是要把 m 等于多少找出来，也要把 n 等于多少找出来。接着念题目，What is simultaneous linear equations? Simultaneous 是同时哦。We learned before to solve linear equations. 当我有两个 linear equations，也就是我有第一条、第二条，我要同时找出 m 等于多少、n 等于多少的时候，我就要用三个方法。第一，我可以画 graph。第二，我可以用代替法。第三，我可以用消除法。我先示范代替法哦。代替法叫做 substitution。哪个方法都可以，只要你觉得 substitution 你是熟悉的，而且你是有信心把它完成的。当然，老师会建议你两个方法都学起来。先看一下这个题目，如果我要做代替法，我就要先看我的未知数 m 和 n。我会选哪一个未知数能来代替呢？我会选前面是一的，所以我会选第一条，把 n 拿出来，开始咯。先把第一条写下来，四 m 加 n 等于二，我为 n 放左边，二减掉四 m 放在右边，所以先把 n 拿出来，这个呢从一分出来的，我把它叫成一 a。接着呢，一一定要是放去二里面，所以 I'll say one a in two。所以我的 into 我就先把第二条 linear equation 写出来，接着呢我要把 1a 放进去2里面， 1a 是什么呢？ 1a 是 n， 所以这个 n 呢我不再用 n 了，我用这个代替 2-4m 来代替，其他的通通一样， 2m-3 等于6。好，现在就是当普通的 linear equation 来做，为什么呢？因为里面就只有一个 variable， 所以下一步我要做的是把 bracket 丢掉。bracket 丢掉呢，号码符号要乘第一个，号码符号乘第二个，所以第一个乘出来的号码是负3乘2等于负6，负负得正，3乘4等于 12m。其他的通通照写哦。接着 m 跟 n 排在一起，我这里有两个 m 加十二个 m， 所以两个 m 加十二个 m 总共加起来有十四个 m， 所以十四 m 写下来，负六也写下来，减六。右边呢一样等于6，接着把号码搬过去，减6搬过去变成加6，6照写等于 14m， 6加6等于12， 14m 等于12。接下来我再把14搬过去乘，搬去右边变成除 m， 写着n 等于12除以14，好，用 calculator 来代替，12除以14等于7/6。好，就这样把我的 m 找出来了， m 是7/6。接下来 m 找到了，我要找 n， 我运用 m 来找 n， 所以我把这一个有了的答案放回去这里，怎么放？让我在这里示范给大家看哦。所以先把 n 等于2-4m
写出来。接着二减掉四 ，m 不再写 m 了，因为 m 已经有了数字 ，m 等于1/7，把它写出来。接着，他们两个什么关系呢？他们是乘哦，所以二造写4×6，24，七造写。接着呢，通通放进 calculator 里面，二减掉24除以七。OK，对了，那等于哦，答案是。-10/7，10/7，so n 答案找到了。所以这里的三分在哪里呢？在这里哦，让我示范给大家看。三分在 n，m，还有成功的把你的代替法找出来，所以总共三分。你又错在哪里呢？